台中法人慈善会日前绕了大半个台湾，专程送了三大台货车的物资到花莲，除了挹注寿丰乡和玉里镇之外，还把爱心也送到花莲市的食物银行。市长魏家彦亲自颁发感谢状，感谢慈善会志工他们的善心义举，让花莲的弱势民众可以倍感温馨。台中法人慈善会日前在市民代表会主席李政委转接之下，载着相当多的物资开车来到花莲，要捐助给花莲市食物银行。因为我们有看到一些资讯说，我们花莲的有受灾户地震地区有缺到这些物资，我们就想说啊，大家相约啊，那相约一起集资买这些购这些物资啊来送这样子。生活物资嘛，总共有三台，有米啊，有面啊，罐头啊，尿布、卫生纸、湿巾，就人生必需用品这些都有。奶粉也有。对。市长魏家彦特别到场颁发感谢状。今天非常感谢我们台中的我们的法人慈善会那号召了我们大概20位的一个志工那募集了非常多的一个物资那从我们的玉里寿丰，那现在到花莲市给我们相当大的一个帮助那真的感谢我们台中的好朋友，那也在这边也跟我们所有乡亲们说如果有还有要捐赠的部分，都可以跟我们花莲市公所这边做一个联系。那再次感谢我们从今年度以及到地震这个部分捐赠我们物资的所有的好朋友，那我们都依序的将物资发放给所有需要帮助的人。市长感谢所有曾经帮助过花莲市食物银行的善心人士，也欢迎想要捐赠的民众可以向市公所的市劳课来联络，市公所会妥善运用，让资源发挥最佳效益，帮助需要被帮助的人。记者会换室报道。